外面下药。遵命。松马鲜花。庄大鹏，到。谢谢。是。不后悔吗？不后悔，他已经等我了，可惜了。我一定会去。我想在那里最高的山峰伫立，不在乎他是不是悬崖峭壁。张大鹏，报。我肯定再次爱你，坚决说过爱你。求李大同志。我已退出现役，现前来向你报告，请你指示。他要回家，